小朋友 Emma 老师今天想要教大家一首十二生肖歌，练习完这首歌，你们就可以把十二生肖的顺序和动物全部记起来哦。我们现在练习唱一唱：一鼠二牛三老虎，四兔五龙六青蛇，七马八羊九猴子，十鸡十一狗十二胖猪。现在 Emma 老师和大家一起来练习唱一唱吧。